当结婚后老婆睡觉打呼噜怎么办？现在是凌晨2点多，我又被老婆吵醒了。看样子我得想个办法，先堵个鼻孔试试，好像没啥用。那如果多2个呢？还是没用，怎么办呢？Later。紧张到脚都抖。还好没醒，吓死宝宝了。搞定，睡觉。